这一晚上过得提心吊胆，又连续被吓了几次。蓝景一放松下来后，嘴里又开始嘟嘟囔囔：大晚上的，又不是要去做贼，穿什么黑衣服，吓死人了。他说的声音不大，但是在场的人都是五感敏捷之人，自然将他的话听了个清清楚楚。魏无羡只觉得好笑，见蓝思追立马要站出来说他，被他摇头制止了，转头对着蓝景一笑起来：瞧给你吓的，咱们这一路过来遇到的邪祟都有些什么特点，你们难道没有看出来？不过是出来吓唬吓唬人，或者中点幻术中点毒，再严重点就是缺个胳膊少条腿什么的，难道还能把你给吃了不成？蓝景一听完觉得颇有道理，认同的点了点头。过了一会儿，突然叫道：中毒还不严重，人都残废了还不严重。一群人顿时笑出声来，见一群小朋友脸上都露出了笑容，人也都无事，只有几个年龄较小的似乎是被封了灵力。魏无羡又亲自探查了一番，觉得暂时无大碍，且这荒山野岭的也不好再多做查看，便决定带着小朋友们返回。途中又问了几句蓝思追等人今晚的情况，心里便对这次的邪祟有了大致的猜测。这次有魏无羡带路，众人都顺利地下了山。回到歇脚的客栈已接近丑时，魏无羡暗叹自己这副身子被蓝战养的身娇体弱，明明只是上了一趟山，却累得跟什么似的。躺到床上正要休息，忽然看到蓝忘机给他的通信一叠发出淡淡玉光，他顿时来了精神，摸了张一旁小案上的纸，对着一叠注入些许灵力，几行小字便跃然纸上：应久不通寒，致以为念。心近旱暑无常，惜字珍重，无安好勿念。多日未悟，细念书音，近况何如？念念。战。魏无羡拿着那一纸信笺反复抹撒，脸上笑意愈深。今年的雨水来早，人人都盼着今年地里能有个好收成，谁曾想这雨一来就收不住，越下越大，雨水越积越多，没多久就爆发了水患。江汛势猛，患情严重，入夏以来天气正热，时疫接踵而至，死伤严重。亡魂怨灵的数量突然增多，无疑是给各种邪物增加了养料，许多邪物便趁机作祟。仙门自是不能坐视不管，蓝忘机本是与魏无羡一同出发除祟，可蓝曦臣因为今年的清谈会事宜大有变动，去了清河商议。蓝忘机的叔父又尚在病中不能主事，只能让蓝忘机回去应对蓝家大小事宜。现在算来，他与蓝忘机分别已近2月，琐事繁忙，不知不觉便已有半月无任何联系。看着纸上的几行小字，魏无羡突然笑出声来。以往蓝忘机给他传信，除非有事交代，常常只有安好勿念干巴巴几个小字，反观他自己，噼里啪啦写一大堆，想起什么写什么。蓝忘机的信他看不够，又一下子见不着人，回去以后搂着人时被他抱怨了好几次。蓝二哥哥明明也是想我得紧，却偏偏每次都只写几个字，可让我抓心挠肝好一顿想。想来蓝湛还是把他的话都放在了心上，让他多写几句，还真就多写了好几句。魏无羡想着等回去之后一定要好好表扬一下他家蓝二哥哥，一边想一边拿出笔墨笔下生风的给蓝忘机回信，又是密密麻麻的2、3页，自己满意的看了看，才枕着蓝忘机给他的信睡了过去。因为担心着使不出灵力的几个小朋友，魏无羡并没有睡得很沉。第2日醒了个大早，起来后被蓝思追告知几人的灵力都已经恢复如常，这才放下心来。店家已经准备好了早饭，少年们已经围着饭桌坐下了，魏无羡才慢悠悠走过去找了个空位坐下。今日的早饭异常的简陋，不仅卖相不好，光闻着气味就知道定是不好吃的。蓝家的饭菜虽味道不是很好，但所用食材都是上佳之品，这些小辈也算是锦衣玉食长大，就算外出夜猎也几乎不会有缺金少银的时候。看到这样的景象，一时都有些犹豫，而且明明就在昨天，店里的饭菜都还是很正常的菜式，怎么只隔了1晚就成了这样？伙计一边上菜一边陪笑道：诸位小公子见谅，最近这段时间我们这里存粮的几处屋子不知惹了什么邪物，一连死了好几个人，查又查不出什么，我们老板只好让我们暂时不去那边取粮。昨日店里的存货都用的差不多了，新运的果蔬米粮还在路上，只能暂时先委屈客人们了。魏无羡一边听一边拿起摆在自己身前的粥喝起来，许是之前吃的太油腻，
天气又热，他最近胃口一直不太好，今日这糙米粗粮倒是难得的合了他的胃口。一众少年听过解释也不再纠结，各自埋头吃起饭来。伙计的一番话引起了魏无羡的注意，施一兰斯追给了伙计一点碎银，便继续打探起消息来。用完早饭后，魏无羡便说想去存粮的屋子看一看。小朋友们刚才也都是听见了的，见他要走，立马坐直了喊魏前辈，都不许去，晚上还有事情要做，留在这里好好休息。崽子们依然眼巴巴地望着他。昨天在山上跑了一天，回来那么晚，今天又起这么早，你们都不累的吗？